新来的，这才是我们学校的老大，还不赶快叫老大！你们也太 low 了吧！什么 low 啊？以后啊，听我的，我罩着你。我罩着你还差不多。你敢来我家道馆跟我 PK 吗？好啊，走。看挑战老大，谁呢？怎么样，怕了吧？少废话，来吧。扶你个头！上！呀！现在知道谁是老大了吧？你要是能打败马老师，我们就拜你为师。马老师，老大，走一吧。哼，走枪。上课。立正，敬礼。老师好。压腿准备。别给我偷懒啊！谁要是偷懒，我罚你们。好好做。甜心，啊，后腿，抬起来，挺胸抬头看前方。让你平时偷懒，这会儿知道疼了。认真点，下去，抬头，下去。马老师，我要和你单挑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要和你单挑。单挑？你说你这孩子是不是不敢？是，老师不敢。
老师是怕伤着你。不用你管。小小年纪口气不小。好，那我先绑着双手。好。来。你来呀，不能打不着。来，怎么会这样呢？等。一个小孩子居然能打败马老师，不可思议呀！老师刚才是跟你开玩笑的。绑着手，怎么能行呢？哎呀！哎呀！接下来，我说的每一个字，你都要给我听清楚了。点到为止。你很不错，好，这第一局算我们两个打平了。啊，接下来这第二局，你给我认认真真的听清楚。我打你，你不能还手。呀！站住！跑！站住！站住！跑！站住！跑！停！快停！折了，胳膊折了。哎呀！呀！你要干嘛？答应我的任务完成不了，只有死。上！
见不了兔子，你就见不了他。他都没事，我不是坏人，我只是……哎，乔丹，你是谁啊？我不是坏人，我只是想去找兔子救命。哎，小朋友，交出来！你们要干什么？快走！乔丹，把兔子交出来！你们等我，没事，我们去找警察。好。为什么要抓小朋友？不是只要兔子吗？放开他们！4号码头拿兔子换人，报警则死。小朋友，你胆子真大，敢跟我斗！乖乖的把兔子交出来，我就放你一条生路。我才不会把兔子给你，先把人放了。跟我斗行吗？
心！马老师，孩子们，接下来的事情就交给马老师来摆平吧。你，混蛋！好厉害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我受伤了，别逼我出手，听见没有？小心我对你不客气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别过来，听我说，听我说，不是，有话好好说。疼不疼？疼不疼？让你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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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你打！哎呀！哎！哎呀！啊！呀！啊！呀！哎！踢不着，来。交出来！死都不会给你！小胡子，有本事冲我来，别欺负孩子们！怎么？龙泉小子，不堪一击！